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6年的6月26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3篇，历代志下卷23章第5节到12节，加拉太书第5章是第7节到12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专心仰望。在信仰的历程当中，有很多的事物会造成人们失去信心，随意的去依靠看得见的事物、人物或是力量，如同亚伯拉罕以及他的太太撒拉一样，他们想要依靠人的方法来解决上帝的应许。犹大王约沙法虽然是一位推动宗教改革以及国家维新的好王，但是当他在面对政治还有强敌的压力的时候，他却选择了与北国以色列的恶王结盟，因此就受到上帝的生气跟管教。后来他就又回到了上帝的面前，学习专心依靠上帝，唯独依靠上帝。历代志下卷20章第5节到12节记载了约沙法王的祷告。他们和耶路撒冷居民聚集在圣殿的新院子里面，约沙法王站在他们面前大声祷告说：上主，我们的祖宗的上帝啊，你从天上统治地上万国，你有大能大力，没有人能够阻挡你。我们的上帝啊，当你的子民以色列迁移到这里的时候，你赶走了这地的原先住民，把这地赐给你的朋友亚伯拉罕的后代，永远归属他们。他们一直住在这个地方，也建造了圣殿来荣耀你。他们知道，如果灾难临到他们，惩罚他们，好比战争啊、瘟疫啊、饥荒等，他们可以到这座敬拜你的圣殿来，站在殿前。他们可以在灾难当中向你呼求，你就垂听他们，救援他们。现在亚门人、摩押人和以东人来攻打我们。从前我们的祖先从埃及出来的时候，你不准他们入侵那一些人的土地，所以我们的祖先绕道经过，没有消灭他们。现在他们竟这样的报复我们，他们要从你所赐给我们的土地把我们赶出去。我们的上帝啊，求你惩罚他们，因为我们没有力量可以对抗来攻打我们的大军。我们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只有仰望你。保罗在写给加拉太地区的基督徒书信的时候这样说道：你们做得很好了，但是谁阻止了你们继续坚守真理？这个情形就如同约沙法王一样，因为遇到困难而使他离开了上帝的道路。保罗提醒基督徒要抵抗那一些阻挡，要继续追求上帝的真理。加拉太书第5章第7节到12节，你们一向都表现得很好，是谁阻挡了你们，使你们不再服从真理呢？这种劝诱当然不会是出于那呼召你们的上帝。所以说，一点点酵母可以使全团的面发酵起来。可是我仍然信任你们，因为我同在主里的生命里面，我深信你们一定不至于跟我有不同的见解。只是那扰乱你们的，无论是谁，将受到上帝的惩罚。弟兄姐妹们，我若继续的宣传割礼，为什么会受到逼迫呢？我若这样做的话，即使传基督的十字架，也不至于成为他们的障碍了。我倒希望那一些扰乱你们的人自己去阉割了。诗篇13篇，上主啊，你要忘记我到几时？永久吗？你转脸不顾我，要到几时？悲愁日夜侵袭我，
我还忍受多久呢？敌人向我耀武扬威，还要多久呢？上主我的上帝啊，求你看顾我，应答我，求你恢复我的气力，使我免于死亡。别容许我的敌人说，我们把他打倒了，别让他们因我的失败欢乐。然而我倚靠你不变的爱，我要因你的拯救喜乐。上主啊，我要向你欢唱，因为你施恩厚待我。爱我们的主，恳求你帮助我们，无论遇到任何的困境，都能够坚定的信靠，全心的依靠，不偏行己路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